这里是碰到鬼了，我操，他妈的三个人过来的，然后在门口被拦下说只能一个或两个人进去。我说那我们分开进吧，分开进的话你们不能待在一起，这不知道什么逻辑，就是很奇葩的一种逻辑。曼谷移民总局，曼谷移民总局啊，反正今天接过来陪我看一个房子啊，可能这个房子我会买。曼谷移民总局啊，这个叫 BTS 还是叫 MRT 啦？叫 BTS 粉色线的。BTS 粉色线，反正继续向右。我们看看这里开过去多少路啊？从那个 Central FC 开过来，目前是开了10分钟。到了这个公寓了啊，诺博新意。我们来看看卖65万的房子，现在卖45万是长什么样的。姐 ，OK。你等下回头再看个样子好吧 ？OK。How many units？ 他来，它เป็น one bed 28 square meters ค่ะ one bedroom 28 yeah 28 ไม่ใช่ I say unit how many unit how many room 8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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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从现在我们看一房两房都要看看的呀，这30楼了，看看不鞋，这个一房那只有21平米对吧？21 square meters 下面。哪页？哪页平方？嗯。大小啊？嗯。嗯。快快。啊？哪页 ？How many square meter？ 21？ 嗯。How many square meter？ How big？ What size？ 28？ 28。8了。啊。28平米。这个厕所是通的，起价189万泰铢啊。这个一房好像我不够用的呀，我要买的话买两房哎。它是什么都有的？对的呀，它就是啥都有呀。这30楼看上去也不是很高啊。但住住应该可以的呀，对吧？一个装修好，谁有啊？墙上这种东西肯定没有的呀。阿尼米买，阿尼卖米什么？You ask. What do I ask? If I buy this room,、yeah. normal room.Yeah, 你买米看没？你买米看没？Only have 2 yen desk sofa furniture. Yeah, I know. What do have? This include or not? This one? 买米。Don't have. Only a white color. White color.把这白墙，啊，
沈哥过不来，陈哥还可以啊，我手碰不到呀。沈哥还行。Some room I can touch, some room I cannot touch。这阳台是这么好了，好吧？阳台里，就对面那个高楼好像比它矮嘛。啊、这个只有20层啊，这个是不是20层？啊，20层。这树怕来，要不就啥？树怕来还是属于比较平民化的。其实这里就没有高楼的那种灯光了，对吧？晚上就很村，是这一段。高楼少呀。但是我看他这里方便呀、啊，什么门口、码头什么都有的呀。这个地铁站啊，就是、啊，我知道，这很近的呀，马路穿得过来的，穿不过来的嘛，有天桥的了。什么马路穿不过来的？就是你要走到公寓里面来，你不要穿马路的。穿马路嘛，能有天桥的呀。嗯，我最讨厌走天桥的。这个有天桥的，这就天桥。嗯，好，我们去看两房。一房不适合我呀。So, I need room, Tony. If for the sales, Tony. Like a Tony, 2 million.Because this is the floor is high, China. If China or China have to have it the one thing. 这样子呀。这是两万吧？我去吃亏亏啊！好像这间，哟，反正很透气啊。这个厨挺牛逼的嘛，我看房子只看厨，橱柜大顶天的，对吧？我就喜欢，因为我东西挺多的，只有46平啊。耶，这个怎么打不开的呢？哟，那这个梳妆台设计的口开口的嘛，刚刚好。哎，这里面的护墙板怎么有点像七海的了？你厨房哪里是这回事啊？厨房那个灯，我这么拿冰封，熏死了，对吧？就是最好是厨房在这个角落，就是近的是厨房的这块。3.3 Yeah. But you pass a tag line. 3.4 million 啊，340万泰铢。这套340万泰铢可以不啦？啊？三百什么七十万不到眼？对呀。70万不到。就是往北边看没啥问题啊，关键就是位置了，对吧？我做过来可以啊，搁墙头来塞了。那墙头来塞，那估计刚刚还差不多，都看里头了。那房子质量你也要看看的呀，万一什么漏水了，你看看。漏水了，现在洗澡还要漏水，弄那。那么万一死两年漏水呢？那可能的呀，就侬不是，侬哪怕是两年漏水，侬刚刚困难过得出来。也是46平，46平，为什么我感觉它这个厅那么小啊？就已经很大了，好不好？厅呀，它厅小是因为搿啥物事？厨房。它厨房帮厅它分割开来了，但是搿分割了，我觉着勿是哪样好，就挨勿住，不要这座墙了。
不要搿种墙，我打通我就空气就看上去大了，并且我通风也会得好嘛。Can we see the normal room？ 慢哦，可能有点黑。可能有 normal room。标准消防标准的 room， 都是白墙啊。怎么感觉我觉得一样啊？装修跟我们装修差距大的吧？这个装修不装修嘛，差距是大的吧？这个是一房对吧？嗯。房东和你 life 比比差多少来？就是感觉不是楼上楼下就差好多，有不装修就没感觉，说明你们装修的可以的。但是衣柜送的呀，衣柜我喜欢这种到顶的衣柜啊。但是高级楼盘这个衣柜开开都有灯的，这个没灯的。高级楼盘你那里注意啊，移门。隔几楼啊？八楼啊？十楼啊？Which floor? Which floor? 10下面十楼。10哎呀妈呀！哎呀，能煮啥了？这个卖189，200万不到。180 if 10th floor 拉克套了 10th floor 怎么 10th floor the price not same the high floor right so 好吗 not same floor is Raha I told you before this here 10 yes I know 1010th floor and the 10th floor price. So, Ani maybe taller. This room, 10th floor room, taller. One bedroom. Song Lan Sam. Song Lan Sam, this floor.这个210，上面还要210，还要贵一点吧？啊？这个是210啊？上了几点啊？上面上蓝色。30 floor。30 floor one bedroom 上蓝色了。上个我一个，当你放了两个月，然后就。Maybe。Just only 20 room. Yeah, no, just have many room, right? Sales only. Room, but now have three room now. Yeah. Have only 20 room. Only 20 room, 啥意思啊？ 20 room for sale, available for sale, right? 咁啊 ，Don't you mean two bedroom or normal room, two bedroom? 你后铺个地方，卖米了啊？两房没来，两房没来。No two bedroom. It's normal room, same like this. Don't have a show. I don't need a showroom. I only want to look two bedroom for the normal room. You know, same this have two bedroom or not? Don't have. She's not here. Why? Sales already? 快了，是吧？ Yeah, sale already. 真的？两房卖光了。我觉得低楼楼也在这呀。OK， 个 public 上面的可以不啦？啊，有两层，